除了插入一些 YouTube， 你可能比如说针对你这个看的你这个影片，你所介绍的 YouTube 影片之外呢，你也可以插入来，比如说地图，你就可以插入今天地图，他希望你先输入一个点。比如说呢，今天我既然是介绍阿里山，假设我就点在阿里山宾馆啊，假设原先可能我是介绍阿里山宾馆的啊，我就点到阿里山宾馆，然后按这个选取 ，OK， 你看就有标示，甚至这个图片地图你就可以把它放大一点，一般来讲 ，OK， 在网页上呈现一个这样长形的地图。大家就可以一样，你看啊，这个地图哈、哦，我现在把它发布出去，好、哦，我先预览一下好了，好、哦，预览出去之后，你可以看使用者他还可以移用，他在看你的这个地图，因为有些人看了这个地图之后，他不知道相对位置的关系，他可能要前前后后看一下，哦，大概从哪里呢？这样子，他就可以看这个地图加上去，还可以让人有这样的可以移动的方式。OK， 好、哦，所以这个地图很方便，哦，但是呢，这个地图现在目前哈、哦，像有些人，因为你现在这个点在这，它其实我们如果变过去别的做法是还可以把路线弄上去，可是现在你只能这样子，你的点在这里，人家可以按路线，它自动启动了 Google 地图出来，然后终点站。在你的这里，目的地在你这啊，起始点你可以定，比如说起始点在士林社大，啊，别人就会可以看到这个这条线。但是我说 Google Site 里面你安插这个 Google 地图，你安插这个 Google 地图，地图在这里，你安插进来，它这边只能打一个坐标点啊、哦，比如说我还有台北101好了，它只能放坐标点上去，在这里 ，OK， 所以你今天选取了也只有这样子啊、哦。那这里加入地标，好，我们来查一下啊、哦，你加入地标，你可能是还要再加入什么其他东西，看一下哈，来这里。我再打一个好了，比如说国父纪念馆，哎，对不起，哇，刚才按到别的东西了，不知道按到哪里，好，等我一下，我再来一次，我重新插一个哈，来插入地图，然后呢，比如说台北101。OK， 然后呢，这边假设我要加入地标，啊、哦，然后按，比如说这些按一下地图或取消，它是说这我直接按地图上面的东西，直接找，比如说这个我要加入这个地标 ，OK， 它又加入一个，啊、哦，不过它现在没办法直接再多加了，看来它只能这样子而已，啊、哦，所以它现在就只能，比如说你找到了哪一个。点一下哦，啊这哦我知道了，这个的这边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你今天想要把地标移过来，你就点一个位置之后按加入地标，哎，再来一次，再重点一次，地标就上来了 ，OK， 哦，不过我在想说它应该是可以加入好几个，等一下我来试一下，哦，就是你这边可以搜寻，找到，比如说我这边是用国父纪念馆。好，它本身就有一个地标在这里，所以你这边按的加入地标是没有其他的作用，就看起来目前是没有啊、哦，所以这样子选取之后，你的地图就插进去了。那地图插进去有一个地标，有个柱子，你还可以把它拉大一点。OK， 啊、哦，那地标会自动放在中间。OK。啊、哦，所以各位可以看这加入地图之后，你可以预览看看人家看到地图的结果是怎么样。好、哦，啊，等一下还有另外一个地图方式，
我等一下再介绍。因为这边好，给各位看一下，加入地图之后，除了这个地图打位置之外，这边还有一个叫我的地图。什么叫我的地图？哎，我的地图就可以放路径图。OK， 这待会再说。好，所以请各位先简单的插入一个地图，你给它一个坐标点。比如说呢，你今天是介绍，像我这边介绍要介绍阿里山的，我可能这边的地图是放阿里山或阿里山宾馆。那各位如果介绍那个焚化炉，哦，北投焚化炉的，你就可以把它定位在北投焚化炉，然后底下放一个地图，让大家知道北投焚化炉在地图的相对位置在哪里。OK， 好，请各位试一下。